带着激动无比的心情拆了一个快递。我这一看，今天肯定是会有难度的，磕的不轻，表蒙子也碎了，表针也掉了，链儿都带来了。我这一看是让我翻新的。看到这个字母，没有10年也有8年，轴承松动，甲板上都是岁月留下的痕迹，明显看到已经偏心了。让我万没有想到呢，就是机芯里边全都是锈，难度系数增加2.0。我就相信没有难度他也不会来找我，但是呢，我就喜欢挑战，像这样修复起来才有成就感。磨损之大是前所未有的，金属碎屑和油泥已经布满了机芯，3轮轴已经让锈给糊死了，秒轮轴也是同样的状态，擒纵轮比他们都稍微好了一点，磨损是随处可见的。这表可以说是越拆问题越多，涡轮可以说是严重变形，基本上咬合不上了，零件全部拆开做清洗、保养和修复，这一晃荡都能晃荡下来金属油泥，就更别说这些零件有多埋汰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正所谓清洗好不好，对比搞一搞，因为只有这样，大家才能直观上看得更清楚，才能更信任我们。就这么说吧，这样的表一个零件都没有更换，用专业机器把表镜压上，没有看错，这就是刚才的那块表。我要不说，是不是以为是块新的？修表呢就要这样，对得起每一位信任你的顾客。